今日弟子就将这本源之力与一切尊荣一并还给上古神尊。住手，别打了。皇尺，皇尺。只是你还没有觉醒而已。弟子古君拜见上古神尊，拜见上古神尊。混沌之劫那日，弟子三生有幸得到了师尊的一丝本源之力，今日弟子就将这本源之力与一切尊荣一并还给上古神尊，只求您觉醒后能够妥善安置我的女儿，善待她肚子里的孩子。夫人，情如剑影。